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闪电看剧。2022年3月21号，东航飞机 MU5735 坠毁，到现在国内媒体也没给出事故发生的真实原因。但不久前，美国媒体却爆出一个惊人的消息 ：MU5735 空难可能是飞机被蓄意俯冲，换句话说，就是驾驶舱内有人故意坠毁了这架飞机。消息一出，所有人大为震惊。为什么要人为坠机？目前我们还没有一个明确的答案。但是7年前，非常相似的事件真实的就发生过。美国空中浩劫纪录片真实的还原了那次德国之翼9525号航班的坠机事件，背后真相之黑暗，真的让人心惊胆战。2015年3月24日，巴塞罗那一个阳光明媚的早晨，隶属汉莎航空的德国之翼9525号航班，机长和副机长正在有条不紊地做着起飞的检查。飞机上总共有144名乘客和6位机组人员，他们即将跨过法国，抵达最终的目的地德国杜塞尔多夫，全程只需要2个多小时。飞机起飞后一切正常，机长让副机长开启飞机自动驾驶模式。这一趟，机长想锻炼一下副机长的能力，让副驾驶进行主飞。飞机起飞27分钟后抵达巡航高度，副机长跟机长说：“想去厕所的话，就趁现在吧。”机长照做了。4分钟之后，地面的空管人员发现了异常。飞机在没有经过允许的情况下，竟然开始下降，这是十分罕见的操作。因为飞机航线都是设定好的，私自改航线很可能会跟其他飞机发生冲突。空管立即宣布进入紧急状态，并且第一时间联系了飞机。但令人奇怪的是，他们没有收到任何的回复。与此同时，飞机还在持续下降。空管人员想尽一切办法联系飞机，甚至让附近空域的其他飞机帮忙带话，但是还是没有得到回复。而此时飞机继续全速下降，10分钟后，飞机一头撞上法国阿尔卑斯山。当时法国出动了大批搜救人员，但当他们找到飞机时，它已经由于巨大的冲击变成一块块的小碎片。这是法国30多年来最严重的一起空难事故，全世界都在悲痛之余，都想尽快知道为什么。很快，法国空难事故调查处对此展开调查。调查员先是查看了当天的天气，一点问题没有。那么，难道是恐怖袭击？毕竟2个月前，巴黎刚刚发生了一起造成17人的恐怖袭击案件。但是雷达数据显示，飞机是一路笔直下降，并没有出现失控。而检查乘客资料后，调查人员也排除了劫机的可能。那是机械故障吗？也许哪里卡住了，又或者是故障导致飞机失压，让机组人员失去意识。很快，这条线又断了。维修记录显示，这架飞机维护良好，也没有失压的可能，一切都看起来那么正常。唯一不正常的，也就是空管说，我们总共联系了飞机11次，除了一开始飞机进入空域确认航线之后，就再也没有给空管任何的回复。调查的第一天，所有人一筹莫展。驾驶舱记录仪倒是找到了，但目前毁坏严重，正在修复。而黑匣子的另一部分，也就是飞行记录仪还没找到。法国方面派出了来自警察、宪兵、搜救队方面的几十名人员，在崎岖的山路上寻找，是要找到这个关键的证物。好不容易，驾驶舱记录仪的声音数据被修复，调查员正在一帧一帧的监听，试图找到蛛丝马迹。起初一切还正常，直到副机长说出那句“想去厕所的话，就趁现在吧”。机长听从了副机长的建议，离开驾驶舱之后，飞机就开始下降。整整4分钟过去了，驾驶舱里除了副机长的呼吸声，就再也没有任何声音。这也侧面证实了机舱内没有失压。录音里，调查员也听到了由于飞机的高度异常，空管多次联系飞机的声音，但机舱里始终没有任何回应。而更加诡异的事情来了，机长上厕所回来，发现驾驶舱门锁了，不管他是打电话还是大声敲门，里面的副机长就是不回答。此时飞机已经下降很多，眼看就要撞上阿尔卑斯山。机长情急之下一直在撞门，但副机长始终沉默，直到飞机撞山发出巨大的爆炸声。调查人员沉默了，飞机没有故障，没有发生恐怖袭击。撞山时，驾驶舱内只有副机长1人。调查方向只能转向所有人都在猜测，却最不愿意面对的那个理由，那就是副机长是不是故意的。空难调查处开始翻看这位年轻的27岁副机长的个人资料。他们找到副机长当时的飞行俱乐部，所有人对他的评价都非常高，说他是个有飞行梦想的人，没有人会相信这个前途光明的年轻人会做出这种事。调查处开始检视副机长的简历，
发现他在汉莎飞行学院学习2个月之后，突然缺席了9个月，原因是他患上了严重的抑郁症，多次出现自杀的念头。不过经过药物治疗，副机长还是从主治医生那里拿到了康复证明，他这才得以继续完成飞行学业。好不容易学业完成后，他却并没有直接当上机师，而是在汉莎担任空乘工作。之后在德国之翼终于担任副机长。6年中，副机长都没出现过什么问题，最后一次体检还是7个月前，医生也觉得他一切正常。不过调查处在进一步的核查过程中，发现了令人不安的线索。出事前的几个月，副机长的情况非常的糟糕，他甚至出现了幻觉，觉得自己失明了。他很怕因此丢掉工作，他的压力也很大。他先后找了41名医生，都是为了解决心理问题。其中有1位医生建议他停止飞行，进行精神治疗。不过德国之翼对此完全不知情。副机长看过那么多医生，由于德国极为注重个人隐私，没有一个医生直接联系通知航空公司。10天之后，调查处找到了飞行数据记录仪，进一步证实了副机长的自杀意图。自从机长离开驾驶舱的那1秒，副机长就把自动驾驶高度调到最低，并且几次加速俯冲，整个过程副机长清醒的可怕。而机长发现不对后，用应急斧砸门，整个飞机的人都目睹了这一切，很难想象他们当时有多么绝望和无助。然而这只是冰山一角，事实上那天从巴塞罗那飞德国是副机长当天执行的第2个航班，而在第1个航班飞行的过程中，也是副机长主飞。他趁机长离开驾驶舱的间隙，已经把所有的事项都预演了一遍，只不过在机长回来之前，他又调了回来。这说明副机长的自杀行为不是一时起意，而是经过精心策划，甚至是排练的。他还多次怂恿机长去卫生间，以便把他锁在门外。除了副机长本人的问题，看到这里，如此严重的精神疾病，却没有一个医生通知航空公司。网友们纷纷指责，这些心理医生也要为那死去的150人负责。其实，德国刑法典规定，医生如果在未经允许的情况下泄露病人资料，会被判处1年以下的监禁或罚款。在最后的调查报告中，调查员希望德国的法律进行改革，将安全放在个人隐私之前。就此，空难调查结束。你以为到这里就已经是全部的真相了吗？结合当时的新闻，我们不妨再梳理一下副机长的时间线。2009年，副机长花了巨额的学费，再加上高强度的训练，过5关斩6将，拿到了机师资格。虽然中间出现了一些精神心理问题，但他重新振作，打算在汉莎航空飞上蓝天。没想到没过多久，2012年9月，汉莎宣布重组，改为德国之翼。汉莎的员工也要跟德国之翼重新签订合约，薪金大概率会降。此时的副机长面临着公司改组，前途未卜。当时的欧洲工作市场一片哀鸿遍野，副机长只能先当个空乘。好不容易之后，他当上了机师，成为了名副其实的副机长，但他始终担心自己的心理疾病会导致被取消飞行资格。好巧不巧，汉莎那段时间不知道是不是为了节省开支，从2012年开始，把飞行员每2年1次的心理评估降到了每5年1次。也就是说，副机长2014年本该有1次心理评估的，这原本应有的评估，不知道会不会改变历史。他的具体心态我们无从知晓，光看他的履历也能猜出他过得并不顺利。病情加重的时候，也由于害怕被吊销飞行执照而没有通报公司，甚至都没有休病假。他的卷最终搭上了包括他在内总共150人的性命。不过从那天开始，德国航空公司都进行了一系列改革，比如说规定驾驶室里必须有至少2名人员，一个驾驶员出去必须有另一个空乘负责人进入驾驶室。另外，你有没有发现，现在乘客登机，驾驶员都会站在门口欢迎乘客，以展现自己良好的精神面貌。话说回来，空难是最让人悲痛的，但是没有人可以保证一劳永逸地杜绝恶性坠机事件。人们能够做到的是从一个个悲伤的故事中学到经验，保证相同的悲痛不要再发生第2次。闪电写这期稿子的时候，觉得这期空难很多地方和东航 MU5735号航班很像，相似的垂直下降，没有恐怖袭击的痕迹，飞机也似乎没有机械故障。真心的希望调查报告能够早日出炉，以告慰飞机上132位遇难者的在天之灵。毕竟比起空难还可怕的，那就是不公开事实，不从错误里学习经验，给悲痛再次袭来而留有机会啊。